另外一个将多项式进行因式分解的可行做法，其实也是重要的技巧，也就是所谓的十字交乘法。它其实是利用多项式乘积的系数关系来达成因式分解的重要技巧。我们不妨就从以下的范例来了解十字交乘法的一些相关概念。倘若我们要计算 2s 加1乘上 3s 加4这两个多项式的乘积，透过原先分配率的概念，我们就必须把前方的第一项 2s 跟后面的 3s 和4这两个项式进行相乘，也就是红色箭头的部分。紧接着则是把前项的常数1跟后面的 3s 和4分别进行乘积，也就是蓝色箭头的部分。所以我们就可以写出下面的式子。再经过一些整理，我们可以意识到它所对应每个项次的系数，其实可以透过下方的式子来加以表示。例如前面的第一项 2s 乘以 3s， 它其实对应的是 s 的平方项，而它的系数即为这两个系数的乘积2乘以3。接下来的第二跟第三项，我们其实了解到它对应的是 s 的一次项，然而计算过后所得到的系数应当是2乘以4再加上1乘以3。最后则是常数项，也就是这两个原先多项式它常数项的乘积1乘以4。所以我们就可以得到最后的结果，也就是 6s 平方加 11s 加上4。如果我们要考虑这个流程的话，也许我们可以透过一些直式的排列来表示这个过程。我们来看看以下的示范。首先我们考虑第一个多项式 2s 加1，为了方便起见，我们将它所对应的系数分别写在右侧。紧接着在下方，我们考虑它所乘的另外一个多项式，也就是 3s 加4。同样的，我们保留它的系数写在对应的下方，其中上方一次项对应的系数2和下方一次项对应的系数3，我们必须把它标齐对正。同样的，上方的常数项1也必须和下方的常数项4进行标齐对正的动作。于是我们考虑一些直式的运算。我们倘若来计算2乘3，其实也就是这两个一次式系数的乘积，我们其实会得到6的结果。可是这个6，也就是它们这两个多项式相乘之后最高项次 s 平方项的系数。紧接着我们考虑它所对应常数项的乘积，我们得到4的结论。可是比较这两个多项式相乘之后的常数项，其实也会是4，刚好是原常数项的乘积。然而乘积多项式它的一次项系数到底是怎么来的呢？我们发现我们就可以透过将中间交叉相乘的方式写出下面的式子。当中从2连接到4就诠释为2乘4，而3连接到1就把它解释为3乘1。我们把这两个乘积后的结果进行相加，会发现它恰好也就是11这个系数。所以我们就可以透过这个方法了解到它相乘的结果，也就是 6s 平方加上 11s 再加上4。于是我们就将上方的分配率进行乘法的步骤改为下方直式乘法的运算方式。其实透过这个范例，我们可以引导出十字交乘法将多项式因式分解的主要概念。为了方便起见，我们不妨考虑更一般的情境。我们现在考虑一个二次多项式 as 平方加上 bs 加 c。如果我们要把它进行因式分解，写成是后方两个一次式的乘积，而不妨就假设为 ms 加 h乘以 nx 加 k。那么请问原来的二次多项式它所对应的系数 a、b、c 和后方的两个一次式它所对应的系数 nh 和 nk， 它们之间到底有什么关系呢？可以透过刚才的流程
来回答这个问题，并加以观察。于是，我们就透过分配率的概念，将前方第一项的 mx 乘上后面的 nx 和 k 这两个项次，也借由分配率将前方的常数项 h 分别跟后面的 mx 和 k 进行乘积，写出它们所对应的结果，也就是下面的式子。紧接着，我们反照前面的范例，把它的系数加以计算，我们就会发现，经过乘积之后 ，s 平方前面的系数其实也就是 m 和 n 的乘积，以及后方这两个一次式它一次项系数的乘积，而它对应的常数项就会变成是 h 乘上 k， 也就是原来一次式它两个常数的乘积，可是相乘之后的一次项系数就会变成中间所呈现的 mk 再加上 nh。这样子透过横式所展现的结果，我们其实也可以利用前面范例所展现的直式运算来加以呈现。于是我们将后方的第一个一次式的多项式 ms 加 h， 把它们系数分别写出来，写在后方。紧接着我们考虑第二个一次多项式，也就是 ms 加 k， 它所对应的系数 nk 也写在下方的地方。然后我们试着去计算它的乘积，考虑前面的 m 乘以 n， 其实刚好也就是我们这两个多项式相乘之后 s 平方系数的结果。可是倘若我们将它跟原先的二次多项式来进行比较的话，它应当会是原先二次多项式它二次式系数 a 的结果。然而我们去考虑后面的常数项的乘积 h 乘上 k， 它就应当为是原来的常数项也会变成是 c 的结论。然而我们将中间进行交叉相乘，它就会变成是 mk 再加上 nh， 它是乘积之后的 s 一次项系数，当然就也应当是 b 的角色。我们就可以把上面的式子把它转换成是下方的直式表示法。这个结果其实也引导了一个概念，倘若我们要进行二次多项式的因式分解的话，也许可以透过刚才所提到的直式表示法来进行逆向的拆解，来回答这个问题。这也就是十字交乘法的应用。我们不妨就把刚才的技巧加以落实，试着考虑下面的例题2，请将多项式 s 平方加上 3x 减10进行因式分解。我们就可以透过刚才直式的乘法，它系数的交互关系来回答这个问题。我们不妨先假设 s 平方加 3x 减10进行因式分解之后，会变成是下方的两个一次式的乘积，也就是原先所提到的 ms 加 h 乘上 ns 加 k。透过刚才的介绍，我们知道它乘积之后，如果以后方对应的系数加以表示，就会变成是下方的式子，平方项为 n 乘以 n， 而一次项的系数为 mk 再加上 nh， 而常数项则为原常数项的乘积 h 乘以 k。这个式子其实也可以透过直式的方式来加以表达。我们将前面的一次式 ms 加 h 分别抽取出它的系数写在后方 n 和 h， 然后也把第二个一次式 ns 加 k 对应的系数写在后方。所以透过刚才的直式示范，我们就考虑前面 n 乘 n 的乘积，也就是 nn， 它应当会是我们原来的二次式对应的平方项系数，也就是1。而后面原来两个常数项 h 和 k 的乘积 hk， 它对照于原先的二次式，它应当是对应的常数项负10。然而中间的一次式系数，那我们知道呢，透过十字的交乘，它应当为 mk 再加上 nh。可是如果跟原先的二次多项式加以比较，我们就期望它应当是3的结果。我们就透过上面的关系式，试着将 mh 还有 nk 求出来。因此我们考虑二次项系数的话，它应该是1。
于是我们就将一进行因数分解，它分别是1乘以1，还有-1乘以-1。接下来我们考虑它的常数项，原来的2次4，它的常数项应当是-10。如果我们尝试将它因数分解的话，会有以下的若干种可能，也就是1乘以-10，或是-1乘以10，亦或是2乘以-5，或是-2乘以5，这4种选择。所以我们就可以尝试使用下方的各种组合来排列出我们所需要的结果。倘若我们将1分解为1乘以1的话，就把它解释为 m 跟 n 皆为1的样貌。如此一来，它们的乘积才会是我们所期望的1。紧接着 h 跟 k， 如果我们采用第二个分解方式，把它诠释成是10和-1的乘积的话，它也会满足我们所期望的 h 跟 k 相乘会变成是-10。所以接下来我们就来检验下方所提到的 mk 加上 nh 是否会满足3的结论。可是在这个情境之下，我们发现带进去之后，它应当是9，不是我们所期望的3。所以这个尝试方法其实是错误的。不过没有关系，以下的因式分解其实还有其他种可能，我们就可以试试别的办法。于是我们重新考虑上面 mn 和 hk 的组合，其中的 mn 它的相乘是1，我们仍然考虑1乘1的结论。然而后面的 hk， 我们希望它的乘积是-10，那我们不妨就选取-2和5的组合，它其实是下方因数分解的其中一个选项。然而在这个情境之下，我们去计算 mk 再加上 nh， 我们就发现我们达到了我们所需要的目的，它的答案确实是3。因此倘若我们选取 mn、hk 分别为1、2跟5的话，应该就可以达到我们所需要因式分解的目的。所以我们就把对应的这4个未知数代入，我们就发现在这个情境之下，原先的 x 平方再加上 3x 减10，就可以写成是 x 再加上-2，也就是 h 的角色，乘上 ns 加 k， 也就是 x 加上5，我们就成功的将原来的2次多项式进行因式分解，达到我们的目的。经过化简之后，它就会是 s 减2乘以 s 加5。透过去考虑系数的关系，利用十字交乘的方法来处理因式分解的问题，我们就把它称为是十字交乘法。现在让我们来考虑下面的例题，更加熟悉这个技巧。在例题3中，请将多项式 18x 平方加上 3x 再减去45进行因式分解。我们将透过十字交乘法的方式来完成这个解题。然而在进行十字交乘法应用之前，我们其实可以观察到，这个2次多项式它每个系数都带有3的因式，所以为了化简这个问题，我们不妨就先将它所对应的因数3提出来，写为后面的3乘以 6x 平方加上 s 减15。因此我们就可以把我们的焦点放在后面新的多项式 6x 平方加 s 减15进行因式分解，来简化我们后续的作业。同样的，我们就将后面的这个2次多项式把它视为2个一次式的乘积，也就是 ms 加 h 乘上 ns 加 k。 紧接着我们就将这样子的乘积表示法写成是直式的方式，其中的 nx 加 h 它的系数我们将它写在后方，而对应的第二个一次式 nx 加 k 我们也把它的系数写在后面对应的地方。因此进行系数的乘积，我们就期望 n 乘以 n 它的答案 mn 应当是 s 平方的系数6，而后方它们2个常数项的乘积 h 乘 k 应当是原先2次式的常数，也就是-15。而中间透过十字交乘所得到的 nk 再加上 nh， 它应当是 s 的一次项系数，也就是1的角色。
所以我们就希望透过这个资讯，把这4个未知数给求出来。所以我们就将 S 平方项系数先进行因数分解。那显然的6可以分解为1乘以6，或是-1乘以-6，亦或是2乘以3，也可以写为是-2乘以-3。然而它的参数项-15，我们也尝试把它因式分解，它应当是1乘以15，或是另外一种选择-1乘以15，亦或是3乘以-5，也可以写成是-3乘以5。所以 S 平方项的系数6有4种分解方式，而参数项-15也有4种分解方式。我们就希望透过这些资讯来解出上方的4个未知数。我们如果去考虑 S 平方项系数6的话，大家可以透过简单的检视，选取2跟3的组合，也许是不错的选择。然而 H 跟 K 的话，我们就考虑后方15它4种因式分解方式，选取-3和5。透过这样子的尝试，然后我们计算下方所提到的 mk 再加上 nh， 我们发现其实刚好会等于是我们所需要的1，因此这就是我们所要的解答。我们就成功的将 6s 平方加上 s 减15，把它化简成是 2s 减3乘上 3s 加5，完成了这个因式分解。以上的因式分解的示范，其实要操作起来并不是那么容易，必须透过大量的练习才能熟悉它的配对方式。在这个单元，我们介绍了多项式的因式、倍式还有因式分解的概念，我们不妨就来回顾它所对应的重点。倘若有3个多项式 f of s 它会等于是 g of s 乘以 h of s 的话，那么 g of s 和 h of s 我们就把它称为是 f of s 的因式，而相对而言 f of s 即为 g of s 和 h of s 的倍式。这阐述了多项式因式和倍式的关系。紧接着我们把重点放在多项式的因式分解。多项式的因式分解就是将它拆解为2个或2个以上多项式的乘积，而拆解之后个别的多项式，其实它的最高次数会小于原先拆解前的多项式。紧接着，如果要执行因式分解的流程，我们有2种选择。第一种则是透过公因式法，利用分配率提出公因式来完成这个解题。另外一种方法则需要一些熟练度，也就是十字交乘法。透过以上的介绍，也就是利用多项式乘积的系数关系来进行分解的动作，来达成因式分解的目的。下课咯！在这个单元，我们学习了很多内容，最主要是专注在多项式的因式分解。期望你能够多多练习，如此一来，才可以对于多项式有更深刻的认识和进行更精准的分析哦。